这个男孩正在散步，背后却突然出现一只棕熊。男孩撒腿就跑，棕熊紧追不舍，男孩鞋都跑飞了。慌乱之中，他钻进了前面的一堆木柴。棕熊对着洞口咆哮，接着一个大熊掌就抓住了男孩的手臂。男孩奋力挣脱，饿了3年的棕熊试图弯洞钻进去。就在这危机时刻，一只狼出现了。面对体型超出自己数10倍的棕熊，狼丝毫不惧，他正面与棕熊硬刚，因为他要保护木堆里的男孩。棕熊站起，大声狂吼，顿时震耳欲聋。狼依然呲着獠牙直视棕熊，他眼神坚定，他气势逼人。棕熊被吓得小心脏扑通跳，便选择认怂，乖乖的离开了。男孩惊讶地看着狼，但狼并没有理会，选择转身跑掉。那么这个男孩和狼是如何相知相识的呢？先听我讲一段狼的故事。哦，对了，我现在发现一个新特效，在评论区打出前方高能，你会看到什么呢？长按点赞也会有惊喜彩蛋哦。好了，咱们进入正题。原来狼在很小的时候跟妈妈生活在一个山洞内，妈妈对它非常宠爱，每次捕食回家都要先给它吃。直到有一天，妈妈出去捕食，却被猎人打成重伤，她冒着风雪艰难地爬行，只为回家再看狼宝宝一眼。她拼死挣扎来到了洞口，洞里的狼宝宝感觉到了妈妈的气味，跑出洞外。妈妈终于看到小狼最后一眼，才安心地闭上了眼睛。她以为妈妈太累睡着了，她便迎着风雪依偎着妈妈，静静地等候。过了很久很久，妈妈已被冰雪覆盖，她强烈地感受到妈妈已经离开了自己。她伤心地朝着天空不断嚎叫。突然失去妈妈的她感觉到这个世界变得陌生而又冰冷。这时一阵狼嚎声吸引了她的注意，她跑到高处看向远方，发现几只野狼路过，她急忙动身一路追赶。幼小的她因为体力不支而放慢脚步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狼群离自己而去。她只能漫无目的地到处流浪，走到湖边想喝口水，却怎么也够不着。对岸的男孩看她可爱，冲他吹起口哨。狼宝宝第一次看到人类，受到惊吓的他哼哼唧唧，撒腿就跑。他又来到了一条小溪边上，原来这里有妈妈经常给他捕食的大鱼。他小心靠近，大鱼就活蹦乱跳的，小狼始终无从下口。最后他只能无奈喝几口冰水来充饥。对于没有任何捕猎经验的他，想在这冰天雪地捕食太难了。饿了4天的他只好啃食树枝来填肚子，但是树枝又怎能下咽？他只能继续觅食。他忽然发现树上挂着一只野兔，他兴奋地冲过去，但是野兔挂得太高，他怎么也够不着。殊不知这是猎人设下的陷阱。毫无意外，他被绳子倒挂在了半空中，他拼命挣扎都无动于衷。这时来了几个猎人，帽子叔掰开狼宝宝的嘴巴看了看，白牙，这是狼与狗的混血儿，是一只能干又通人性的工作犬。说完，帽子叔将他带了回去，并给他取名白虎，让他从小身负重物，接受各种训练。时光飞逝，一转眼白虎长大了，现在的他能轻松地从河里捕到鱼，并成为了部落忠实的守卫者。这天白虎干活回来，再次遇到了那个男孩。男孩名叫大壮，也许是他和白虎在湖边曾有一面之缘，所以当他看到白虎的时候，就表现出无比的喜爱。大壮不禁伸手想要抚摸他，白虎突然大吼一声。帽子叔见状上去阻止。大壮说：“我只是想和他交个朋友。”帽子叔却严肃地说：“狗只是用来工作的，不需要朋友。”其实白虎很孤独，他常常半夜望着远方发呆。他有狼的血统，他想回归狼群，他仰天长啸，表达心中的不满。第二天，大壮要离开部落，他发现白虎又孤独地站在河边眺望，于是将自己的牛肉干送给了他，并说：“我会永远记得你，保重。”但白虎只是冷漠地转过了头，没有理会。大壮乘船离去的时候，他不经意地抬头一看，发现白虎正缓缓走向山坡，默默地为自己送别。这天，白虎拉着货物随着帽子叔赶往集市，帽子叔让白虎在外等候。这时白虎被3个混混盯上，带头大哥看出他与其他狗不一般，于是让手下故意放开恶犬攻击白虎，但是没过5秒，恶犬认怂要逃，却被白虎咬住尾巴，恶犬直接4脚朝天投降认输。带头大哥见状，想要他成为自己的斗犬，3人准备合力制服白虎。这时帽子叔赶出来，他把白虎抱到一边，接着向带头大哥表示歉意。带头大哥以咬伤自己的恶犬为由威胁帽子叔，想要白虎作为赔偿。帽子叔不想惹事，只能无奈放弃。就这样，白虎沦落为混混的斗犬，混混用木棒和暴力激发他的兽性。不久后，他就被带上斗犬场。第一次来到这样场合的白虎有点惊慌失措，但是他无路可退，恶犬已经扑来，他只能到处躲闪。恶犬咄咄逼人，白虎开始反击，现场气氛也瞬间被点燃。不到5秒，恶犬则装死认输。带头大哥开心地赚了一笔，白虎内心挣扎，他不想沦落为混混的赚钱工具，他别无选择，只能麻木地不断战斗，从一次次的胜利中谋生。但是并没有因此善待他，甚至不给他吃饭。第二天，比赛
继续，这次的对手是一条很不起眼的斗牛犬。别看它矮小，它生性凶猛，好勇斗狠。再加上白虎长期的被虐待，吃不好睡不好，已经体力不支。几个回合的撕咬，白虎落败，危在旦夕。带头大哥气急败坏，用拐杖狠狠敲打白虎，骂他是废物。这时，一个男孩突然冲出，放倒了他。一起的伙伴用枪顶住带头大哥，男孩二话不说，抱起白虎，直接朝门外走去。回到家里，男孩细心的帮白虎包扎伤口，白虎总算捡回一条命。这时白虎才发现眼前的男孩竟然是自己从棕熊口中救下，并且对自己格外关心的大壮。为了躲避带头大哥的报复，大壮和伙伴用担架把白虎抬到山里，准备亲自照顾。但白虎好像并不领情，大壮给他送食物，他也装作没看见。大壮想要抚摸他，他却警觉地缩回手掌，因为白虎已经被人类伤得太深，从妈妈被猎人枪杀，自己沦为孤儿，后来为帽子叔做牛做马而备受煎熬，再到拿他生命来比赛的带头大哥，他受尽折磨与虐待。此刻的他不再相信人类，即使是对他一直偏爱的大壮。虽然白虎时时刻刻都在防着人类，但大壮始终相信自己的真诚一定会融化白虎那冰冷的心。他要用自己的爱心去抚平白虎的所有创伤。他一次又一次的试探，白虎终于敢靠近，吃掉地上的食物。接着他把食物放在手心，此刻他已经感觉到白虎接纳了自己。他再次尝试，就在白虎要吃掉食物的同时，他也抚摸到了白虎的脑袋。白虎也完全放下了戒备心，舔了舔大壮受伤的手。这是他第一次向人类示好。以后的日子里，白虎与大壮建立了深厚的感情，这是他第一次感受到人类的温暖。此时混混还是找到了这里，已经盯上了他们。趁他们都在熟睡的时候，混混把火把从窗户扔了进去，又点燃木屋周围，并对着屋内机枪扫射。其中一人破门而入，白虎一个飞扑将其按倒在地。摔倒的混混无意开枪射中了自己的伙伴，接着白虎又扑向另外一名混混。带头大哥想要过去捡枪，却被白虎死死咬住臀部。就这样，在白虎的英勇表现下，几名混混被大壮制服，送到了警察局。事后，伙伴过来提醒大壮，我们要回大城市了。他劝大壮把白虎放生，狼是无法在城市生存的，狼的天性属于大自然。大壮带着白虎来到河边，静静地抚摸着它，做着心理斗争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大壮终于下定决心，他把白虎带到森林做最后的告别，并告诉他照顾好自己，一定要躲着猎人。说完还不舍得亲吻了白虎。大壮起身让白虎回归森林，但白虎哼哼唧唧不愿离开，任凭主人大声驱赶，甚至捡起石块朝他砸去。白虎依旧没有离开的意思。大壮不得已捡起木棍就要打他。曾经遭受棍子虐待的白虎终于被吓得跑开，也可能这次的离开将是永别了。最后在大壮登船时，他后悔了，他告诉伙伴他要留在这里，伙伴也点头祝愿。他回到了小木屋，准备把这里修理一番。他每天都在等着白虎归来。这天大壮在修理屋顶时，白虎终于出现了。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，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，忘了挥手，忘了说再见，忘一路沉重。电影结束，谢谢观看，下期见。